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熊。看，我们营地又来了一位朋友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是狼哥的朋友，特别的有个性，那个发型穿着都超级超级超级有个性哦。Hello， 小哥哥。哎，你好。你好，你是狼哥的朋友啊？对对对 对， 对。从哪儿过来的呀？从东土大唐而来，替西天拜佛求取真经。新疆路过此地，借住一宿。就你话多，就你话多。能不能赏碗再饭？狼必须的，还得有肉。我想化个缘，一个喜鹊而来，对吧？这小哥哥的发型很有个性，跟狼哥一样，不愧是朋友。我想化个缘，就你话多，就你话多。真素。哎，我可好奇啊！哎，我们去那边拍，不要在这儿，他太吵。回来，走，我们走，我们走，咱们离他远一点。哇，你这个发型真的好特别，但是我可好奇你这个衣服，这个衣服是哪个少数民族的呀？藏族。哦，属于藏族的。对对对。就感觉有点像那种道袍的那种感觉，但是呢那个花纹又不像。被我穿的像了。你从新疆出来多久到这儿的？1、2、3、4，五天了吧。跑这么快的呢？也不快啊，就1000多公里。你要往哪儿去呢？往拉萨去吗？往四川。哦，然后顺便路过来看狼哥，挺好的。我准备往玉树那边走，玉树进四川，进阿坝头。往阿坝头那边，现在进四川要隔离哦。不会。不会吗？你不经过那个某些地方，你不经过就行了。我可以。比如说我像这嗯高速过来是吧？我从高速啊，我不穿市区啊。哦，我可不可以那个啥欣赏一下你的车？方便吗？走。哎，你还养一条小狗呢。对对对。这个狗是你路上捡的吗？捡了半年了。半年了。8个月了。这个狗小狗很安静，它不乱叫啊。不乱叫。这个是啥事？阿图什是。对，新疆弄的。你这还贴封条了呢，我看这上。哇。一路平安，加油的时候加油站的，他说你不要下车。啊，给你贴了一个。挺好的。哇，这是你自己改的呀。没改。你咋为什么还有外卖美团外卖的箱子呀？还不止一个，下面还有一个压着的。你搞那么多这个箱子干啥？以前送外卖。哦，然后这是三个箱子，我记得在路上还给了一个给谁呀？给了人家送外卖的小哥啊。对。哦，那个拖鞋哥。哦，欣赏一下小哥哥的卧铺，他的床车啊。这个防水包，然后做饭的工具，哇，这个床车你晚上睡在这里面冷不冷啊？还好，总感觉这个车在你像尤其现在这种冬天啊，感觉外面冷，里面也冷。比以前好多了，以前你那个包你就看出来，以前我骑摩托车。啊，你是骑摩托车的呀？没有呢。以前我2019年那时候我就走这条线就走过了，那时候骑的胯子。骑的胯子？你骑过几辆摩托车了？骑过好几辆了。我也是骑摩托车的，那个黄色的车是我的。啊，去年我就徒步了嘛，去年我徒步到拉萨。还徒过步啊？嗯，这么有毅力。像你们看阿图什嘛，在新疆的嘛。你在新疆买的车啊？嗯。这个车多少钱啊？10000多。五菱二手的，在路上有没有坏过？没有。你这上面还有太阳能板呢。对，太阳能板是我之前就装的自己用的。哦。像你们那个三个车一样。也是，再怎么说的话，骑面包车最起码不风吹日晒雨淋是吧？好歹我们出来旅游的，什么车都要试一下，徒步、自行车、摩托车、面包车都要试一下。我不想买这个车的，啊，原来就跟他那个差不多。啊，那时我那个前面有架是能挡风，能挡风。但跑到那个新疆之后，啊，有几个大板特别的那个路面不坏掉了吗？哦，旁边直接一条直道下去。哦，把车坏掉了。我就是修好我也不敢开，我的天哪，把扔掉了。这个车10000多，我觉得你买的挺划算的。嗯，还行吧。你最起码这个车颜色我看了特别喜欢。对，这个颜色很特别哦。这多大排量这个车？1.2。那你爬坡再加上高反爬得动吗？爬得动，就是慢。就是慢一点啊、哦。就是慢。中间路上也没有坏过。没有。那挺好的呀。跑了差不多5000公里了。你自己会修车吗？嗯，不太会。那万一路上坏了你咋整？摩托车行。修摩托车可以。电动车行，电动车行。你骑了几年的摩托车了？摩托车换本门都换了2次了。哇，换本门换了2次了。嗯。
那不是骑了好多年啊？十几年。十几年了。好吧，那你骑的都是多大排量的呀？都是小排。哦，没有骑大牌的，都是小牌量的。还是别人的，借来骑一下。哦，挺好的。你在外面是不是磨砺了好多年了？嗯，也不算好多年吧。就这次出来是最久的，这次出来从去年六月出来到现在一年多了。以前出来就是几个月一趟磨砺，就几个月就玩遍了。你从去年六月出来的？嗯。一直都没回家？没有。你是哪儿的人呢？四川。四川人啊，那你四川离这边很近，回去很容易啊。近吗？对呀、啊，很近啊。现在从这里到我家还有2000多公里。四川有那么大吗？就最东边。最东边了，啥地方？四川啥地方？就挨着重庆。挨着重庆的。就趁着。那也不远呐、啊，那也不远呐、啊。我这次骑摩托车就从重庆过来的。你有没有经过广安？经过。广安，你就是广安的、啊，那不远呐。广安还不远呢、啊，广安离神都还有好几百公里，挺好玩的。你这一年到头在外的，你家人不说你啊？天天在外面。说。成家了吗？冒昧的问一下。目前单身。怪不得一人吃饱全家不饿嘛。你在家待了两年，估计你爸妈也不得说啥，也会说。以前经常说，现在不怎么说了。嗯。去年开始就不怎么说，就过完年之后、哦、全家在家里面看着我开直播啊、嗯、都看看，都慢慢就开始理解。他们说你是昆仑派修炼的道长，不要瞎说，人家穿的是帐袍。你感觉好像很冷一样，你要不要加件衣服啊？我们都穿着羽绒服呢。我这个穿的也不冷，只感觉到风吹到脸上脖子上，感觉哎，到这边来，这边来，这边挡风。这个车真的挺好的，这还有标有距离，这个是你自己标的吗？仓宽高？这个不是，在西安的所有面包车、货车都得标，都得标。啊、那你这过户咋过呀？你这挂的还是新疆的牌儿？对啊，就在那边过的，就在那边过。那年检的话，再开到新疆去吗？不用，全国的都可以。哦，异地年检啊？对啊，异地年检，挺好的。现在上牌也简单了，不像以前要各种手续啊，现在上牌很简单。是，那你又徒过步，又开过车，又骑过摩托车，你觉得哪一种比较好？你喜欢哪一种？这个好，不会吹，对，吹的冷。好歹你有地方睡车里面，我们只能搭帐篷啊。对，搭帐篷，然后我经常就搭帐篷，就是马路边上就宽一场，就搭了，宽一点就搭了。那货车开着，特别是那个大挂车，咣咣咣咣咣咣。那睡都睡不好。是的，我也是。不过还好，我们一般搭帐篷的话，都选择那种就比较安静的地方。嗯，安静的地方难找啊。是。又是你说你离大马路远一点吧，你又怕它偏僻了。会坏人是吧？懂的都懂。对呀、啊，都懂都懂。哎，挺好玩的。哎，你做自媒体做了多少年了？嗯，今年才做。以前出来的时候。那时候就随便拍拍，就纯玩了哈。纯玩。那今年做的咋样啊？嗯，不咋。够不够油费？我就想问一下，够油费就行了。油费吃饭都吃不饱。现在不好做，以前可能那时候做可能好做。是的。以前那时候我骑摩托车出来玩一圈，玩两个月还涨几千粉。现在你玩一年也涨不动。你之前都没有坚持哈。以前不开直播，不就纯玩纯记录拍啊？走到哪里拍个视频就完了。对，挺好的。这个也能打开吗？车坏了，车坏了。是里面那个库下去了。车坏了，挺好的。现在就拿钥匙。它这个有一个好处是什么呢？大帐篷会比较冷，然后它自己有一个铺，然后呢就可以人在里面睡，不用在风吹日晒雨淋，挺好的。呜、哦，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它还有一个小风扇呢。还看那个小风扇，看，挺好的。以前的车油量高。哎，我再问一下，嗯、你开了这个车之后，你有没有住过宾馆？没有，就一直住车里面。从来都没住过宾馆，我徒步我都没住宾馆。那你洗澡咋办？洗冷水啊？有时候洗的少，有时候就澡堂子里面洗洗。没有，有时候蹭别人的。哎，我发现小哥哥的性格很好哎。他挺好的，西藏温泉多，很多。哎，直接泡野温泉哈！哎，对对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你是不是去过好几次西藏？西藏进过两次了吧？来过两次的。中国走完了吗？中国还没有。
东三省内蒙还没去呢。哦，那边还没有去。啊、哇，那你有没有想过把中国走完呀、啊？接下来要走啊，走遍中国不是句玩笑嘞，那必须要走遍它。有道理。我就发现一个事情，我们出来旅游玩的魔旅的人啊，不是魔旅，就是旅游的人啊，性格都很好，都很开朗。你看，小哥哥一直在笑，给小哥哥点赞，争取早日走遍全中国。就我感觉好黑。我也很黑。我们都是黑了。你把我衬得出变黑。